对了，最高好像200啊。那时候调的都是一模一样的，那你这么中间？阿妈刚说起我，我想装包诶。不管是文具，我们是。我们宜兰县宜兰市内的传统市场，还有我们的夜市的一个经济，我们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加码券，让我们大家都可以三赢哈。那其实公所呢，在响应环保政策这个部分，都是在我们宜兰县跑最前面的。刚刚我们还在私下讨论到说，好像只有我们宜兰市公所为我们的传统市场跟夜市来提供这种加码的活动哦，就是为了要照顾我们这个传统市场跟夜市的这个商家们哈，促进这个经济消费。所以呢，配合经济部的好事加码券活动哈，所以我们公所特别扩大来颁发这个减碳加码券哦。那所以传统市场、夜市都有响应要来办理。透过今天的记者会，能够来跟所有的市民乡亲报告啊，咱好计划从明天开始就有一系列的活动要来展开。那当然就是要配合我们的环保政策。那我们经济部呢，为了鼓励所有的市民来响应环保政策这个活动呢，特别怎么样？特别有好事加倍券。那所谓的好事加倍券呢，它有指定的南北馆地下室南北馆一二楼，或是南北馆的南馆的地下室，还有绿酒市场，还有东门夜市有几个点。南馆地下室、南馆一二楼、绿酒市场、东门夜市，那这个有时间点，所以一定要跟我们的市民乡亲报告清楚。那我想这个表列的部分呢，非常非常的清楚哦。南馆地下室、南馆一二楼、绿酒市场的部分呢，在每个礼拜五，每个礼拜五的早上8点，你就可以到我们的摊位区，还有到我们的市集服务站去领取什么？我自己带100块。我就可以换200块的好事券回来，这个货康爱阿嘎打雷报告。那东门夜市的时间呢，是每个礼拜六的傍晚6点，晚上6点开始就可以来兑换，来我们夜市管委会办公室前面就可以兑换。我身带100块，就可以换200块。但是呢，经济部有规定哦，规定什么？你换了这些券了以后，你必须在这个场域里面消费。这个是经济部的好事加倍券。那我们公所呢，也特别为了配合我们政府这个环保政策，我们要永续之外呢，特别的加码，我们叫做减碳加码券。那每一位市民来，首要的是什么？你必须要准备环保购物袋，或是环保的容器，或是餐盒等等，配合我们的政府，你就可以怎么样？每一个人、每一个场域都加码100块，这个是我们公所特别来促进我们的经济消费，特别加码，所以叫做减碳加码券。这个是公所的，所以一定要跟各位讲清楚。这个必须要配我们的环保购物袋，来就有哈。那我们的经济部这边是你必须要掏100块换200块，这样子清楚吗？规定安尼有清楚不？好，清楚。那我们公所减碳加码券的部分，也是北馆市场、南馆地下室，还有南馆一二楼、绿酒、北门黄昏市场都有。我们所有的券，我们是通用的，所以任何市场内底，只要你摕到咱宜兰市公所的减碳券，所有的传统市场，包含我们的南东门市场，都是通用的，都是通用的，好，都是通用的。所以特别开这个记者会，告诉我们所有的市民乡亲好朋友，好康到修补，
大家为着要配合咱政府的环保政策、环保政策，一定自己要自备我们的环保购物袋，来采买我们的传统市场里面所有的食材，还有美食等等。那我们公所特别加码叫做减碳加码券，所以跟各位分享。净零碳排在这几年是非常的盛行，那我们公所在这次也透过这次经济部的一个活动，从经济部他们是所谓的考试的加倍券，对，加倍券。那我们公所这边也提出来，我们就是只要带着环保的那些餐具或环保的一些器具，那就可以再额外去领取100元的消费券。那这些所有一些行为，也希望说透过这种携带这种环保的各种东西，记得要带环保的东西，不是带塑胶袋，塑胶袋可能没有办法，你要带还是带那种，带那种，对，像这种塑胶袋可能就不行了，必须带携带是这种环保袋这种才可以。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共同爱护地球，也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能够让我们的观光以及各个产业上面能够更加蓬勃发展。也祝福大家在这次活动过程当中都能够圆满成功顺利，谢谢各位。我们这一次经济部的那个好事券哦，好事加倍券哦，因为我们的 CIS 总共有四家，东北夜市、跟南北馆、跟地下室、跟一二楼、跟第九市场，我们有荣获经济部的补助，所以我们的加码券。加倍券哈、是统一在礼拜五哈、来发放哈、希望各位，因为它只有一小张而已啦哈、小小张哈、这个是200元的，就是你拿现金一百块可以兑换这一张哈、这一张当然也可以撕下来哈、撕成两半哈、也就是说我使用100，因为它是不找零的哈、我如果买100多块的话，它可以撕下来，剩下100，然后再付零钱就可以了哈、但是我们因为我们有四经济部有规定哈、他们四家，我们这四家哈、不一样，就是要靠这个后面的印章来确认哈、如果这一张后面的背面这一张哈、是如果是盖我们第九市场的印章的话，那只能在第九市场来通用而已哦，不能拿到北馆或者是拿到南门、东门都不行，南馆、东门都不行哈、所以说，如果你在哪里拿到的券，就是只能在那个市场来使用哈、这次哈、我们能够我们市长哦，市公所来补助哈、我们在第九市场在礼拜六哈、还有一个加码，就是赠送这个100元券，也就是跟游戏规则都跟经济部的都一样，但是它是不用钱的，不用再拿现金100来换哦，就是直接只要带了环保袋或者是环保容器或者是保温杯或者是容器都可以，就可以来兑换哦，这100元，但是这个就是全市都可以通用的哈。那另外我们宜兰第九，我们第九市场哈，为了回馈消费者哈，我们会在领取这个经济部的券的时候，我们会有赠送前100位哈，有一个购物袋哈，环保购物袋哈，这是我们市场印的哈，然后里面还有一个摸彩券，将在于11月份的时候，我们会来摸彩。最高的抵用券，最高的消费券的，就是我们市场的消费券的话，最高是2000元哈、总共有5位哈、然后1000元的可能就是有70位哈、然后500的就可能有二十位，对，就是20位哈、这总共有95位的人可以摸到这一张的这些抵用券哈、那是在11月份的时候公开的摸彩哈、这都是我们对我们这个地球上的减碳的一个贡献哈、也是代表说我们经济部跟市公所他们的努力哈、来对我们的地球来减碳哈、所以说我们这些都是我们在应该做的。从过去哈、我们每一次的活动，本专都一定会有礼券，还有一些像火锅美食券，我们都是一定会。但是我们
在十月的最后一天，10月31日，夜市搞什么鬼？我们一样会有夜市50元券，只要有变装哦，彩绘到东门夜市就可以直接拿50元的券。啊，都啊，提醒朋友讲，输人袂在输啦，但是我也觉得吼，大家拢是为了服务啦，啊，一定我们也会加嘛，就像我们粉专也会抽出10名哦，圈员1000块哦，那礼券。哇！啊，那当然我们就利用夜市奉好，就是很多店家愿意提供火锅还有牛排券哦，来当我们的一些粉专里面会分享，然后怎么去得这些券，到时候会由粉专这边来公告哦。啊，如果像每一年我们都持续跟经济部有做这些活动，我相信咱市场嘛，赶快都很踊跃在参加。啊，所以我听到咱立委会长讲遮嘛，啊，我嘛希望讲每年都吼，阮东门夜市会长伫遮，啊，伊这边嘛会大大来遮嘛，好无？今日吼，足欢喜的吼，会当配合咱的政府吼，来举办这个环保啊政策，然后呢，促进消费的行为吼，就是所谓要自备购物袋来我们的传统市场。好，我们的传统市场有南馆啊，南馆地下室、南馆1、2楼，还有绿酒市场，还有包括我们的夜市东门观光夜市。这个呢，就是我们经济部要推的好事加倍券，好，你只要带100块的现金，就可以换200块的好事加倍券。那另外呢，公所为了配合我们的经济部这个啊节能减碳的啊政策呢，我们特别的加码了什么？凡是来我们所有的传统市场，包括东门夜市都有，只要来，只要自备这些环保的器具呀，哈，都可以直接拿100块的减碳加码券，要送给所有的市民乡亲。那大家呢，一起来传统市场买，啊，促进我们的经济消费，然后呢，增加我们所有的摊商的收入，让大家能够采买最好的食材，吃到最棒的美食。但是呢，不要忘记了要带一些环保购物袋来买，好，还有一些容器来啊使用我们的美食。节能减碳低碳的政策呢，其实在这几年我们政府一直拼命的在进行推动，因此经济部它有推出所谓的加倍券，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能够让民众在环保之余也能够做一个消费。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市公所跟代表会我们共同推出了这个好事券，也希望透过这样的活动，民众只要带着我们这个环保袋来去进行兑换，那我们就可以获得100元的一个消费券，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能够促进地方的经济。